手指摆好就能画柴犬啦，开始吧。Baby 要去哪里呀？妈咪，我呱呱哒。眨一眨眼睛，我要变魔法。1、2、3，可以玩耍。妈咪超棒。Baby 要玩什么呀？妈咪，我呱呱哒。每一次翻滚都有它呵护，好舒服。呼啦啦，尽情玩耍。熊孩子耍酷吧，看你闹，看你笑，每一分每一秒。噜啦啦，噜啦啦。点击关注我们，每天更多精彩教程哦。